咱所有赛车旅游这个好朋友，咱的听众朋友，大家阿曼，大家好。听着声无啥讲吼，因为今仔日是代班主持人，我们的正班主持人林玉慧，我们的小芳今仔日去友好伊的妈妈。去陪她的母亲哈所以跟她去做孝女，没有办法来到咱的现场。我们一方面希望伊的代志可以很顺利的可以处理完，可另外一方面，我跟她是临时受命来到咱的现场来主持这个赛车旅游间的节目。跟大家自我介绍，我是民进党新北市东部的执行长许家田。家田跟咱要先伫赛车旅游今日一开始，甲所有咱的听众朋友来报告哦。今仔日的台股袂歹哦，开高走高，而且中场收盘了121.57点哦，在欧美股市连面大涨，而且咱昨在这个立法院的临时会，临时会来宾有通过这个证所税的修正案。等于是把过去很多这个我们的投资人他诟病的这个8500点的这个天险这个玻璃天花板给它掀开，取消了8500点的这个限制哦。所以呢，今天我们就看到反映在我们的股市里面，不错哦。最后中场休息收盘是以121.57点。那其实这个国会最近这2天在开2、3天在开临时会哦。大概咱所有条件朋友，若讲有较关心的，你就知影有3个，反正是这次临时会比较重要的重头戏。第一个就是修改这个证所税的条例哦，证所税法哦。可是第二个就是咱的12年国教这个部分哦，这嘛是今仔日咧拼的一个重点。当然，还有第3项最重要的，就是我们为了我们的下一代。最重要的就我们的这个核四公投的主文哦，所以这三项大游戏这次临时会一定要积极来处理，民进党必须很严格来做把关，好让人民不只是现在的人民，还有下一代的人民都可以有一个幸福美满，而且很好的一个生活环境，最重要的代志。所以我们也看到昨天在立法院的霸占主席台，其实都为了希望的是能够让一些很重要的法案，不要在国民党的多数暴力，因人手较多嘛吼，因牙手就是咱牙手跟牙卡嘛没当赢这个局面，能够因为霸占主席台而使得这个一些对国家很不利的一些法案都可以获得稍稍的大概动起来了吼。那我们也看到有一些女立委做冲的包括就咱新北市咱的林淑芬委员哇这个。昨天到今天也是媒体的焦点嘛，得下咱所有民进党，咱所有的这个立法委员的拍表哈。但是其实这几天除了立法院这个临时会是我们的重点，其实在国会还有在台湾发生了一个有一件代志是媒体跟咱所有的听众朋友大家这会来关心的，就是陈光诚的旋风。这陈光诚的旋风是啥物呢？陈光诚其实是一个盲人律师。中国的盲人律师看不到的啦哈，这个盲人律师，但是他不只是律师而已。我做这律师是探级啊，有集团这个违背自己的良心跟良知嘛没关系。但是陈光诚这几天为什么在台湾能够造成一个旋风？熊盖重要就是他其实是中国这个非常不民主、违反人权的这个国家下面，他是一个在推动人权的一个律师，而且他也不是全国性的，其实他是以他自己的这样子的一个出生地就是山东省的临沂市这边为主哦。那其实今天家田在节目的第一段要来跟大家聊一聊的，就是陈光诚的这个旋风了啊。我们这几天在电视上面、在媒体上面，其实咱都有当看的陈光诚的报道。他也是我们算是在我们中华民国咱台湾国会第一个受邀到国会去做正式的一个演讲的中国人权律师维权人士，就是维护人权的一个人士那为什么他这么重要？那为什么我们在媒体这个部分这么关注他这几天的旋风，这几天的访问呢？其实我想很多人我们看到都是他访问今天早上各访问民进党的主席苏贞昌主席，那陆陆续续也访问了非常多的人，今天也到南部去做演讲。
可是其实大家都不太知道他的背景，所以我刚刚讲哦，赛车旅游精加有必要给那里来代班，跟大家来聊一聊谁是陈光诚啊。大家看到伊嘛，咱家也不一定哈。其实他很年轻哦，他是这个60年次的这个人哈，60年出生的，民国60年出生的。那他其实是一个盲人律师，维权人权的盲人律师。那但是他其实在这个因为他1岁的时候就因为生了一场病发高烧，啊，跟引刀是就闪的，这个几乎就是3级贫户，在这个山东的临沂市里面的一个很小的村落里面，爸爸跟妈妈都是务农的这个家庭所以没钱啦。没钱，而且没钱啊，囡仔破病，所以就没办法马上送他去就医，所以他就一直发高烧，到最后就是因为这个病毒入侵关系，就导致他1岁的时候就看不见这个世界的，失去视力啊。但是在这样子的一个非常惨绝人寰的一个发展过程当中，并没有让陈光诚失去了他的这个动力，他还是很积极的来参与这个社会，甚至因为看不见没有影响到他参与这个读书，所以他也在这个盲人的学校里面就学，甚至也自学，然后成为一个律师。他18岁才从国小毕业，很特别吧哈？这个我们都6岁就毕业了，他18岁才毕业哈，但是他就是一直很。对不起，他18岁才上国小啦哈。那我们都是6岁去上国小，但是他18岁才上国小，那个。咱亚公，他其实是非常刻苦的，他在跟环境，在跟贫穷，在跟他的环境在做抗争，但是他都很积极的想要来完成这个学业，但是他也自小就展现了很多的正义感。那我在收集他这个过去怎么样子当一个盲人律师，而且他有一个外号也他的同乡也。邻居改取的外号叫做赤脚律师，所以这个赤脚律师的艺术的是，他其实不是以赚钱为目的，他是在地方上，在村落里面乡村里面苦干实干，跟他的朋友跟他所有的邻居这些很贫穷的人一些村民在一起，维护他们的权益，为他们仗义直言。所以咱得让看到讲，其实他很不容易，他。放弃了在一个医院里面，他们的医院都是国家的医院，他放弃在国家医院的稳定的收入工作，他回到他的出生地来跟他所有的好朋友在一起希望能够为他这个东狮谷村就是他出生的那个地方的人来让他们有更好的生活那我在整理他的资料，或者刚刚说，这个律师他有一些东西，几挂构书还蛮有趣的。他其实最有名的2005年不是1985年，在2005年，他那时候被软禁，他第一次被软禁，后来甚至就是到最后他锒铛入狱他那时候为什么被软禁？其实是因为在中国有一个这个叫什么生育计划，大家都知道中国不是有一个什么一胎化政策啦？这个一胎化政策就是说，一个家庭一对父母他们只可以生1个小孩，然后他们针对这样子一胎化的政策，在每一个县市、每一个村里面都有这个计划生育委员会，叫做计生会计生委然后这个计划生育委员会，他们的这个委员成员就要去严格的管控比如说在他们东狮谷村这个陈光诚律师他的这个家乡里面，就是每一户如果生到第2胎的这个计划生育委员会就会出动去你们知道会发生什么事吗？非法强制堕胎，就是你已经怀孕了，不管你是3个月的这个怀孕、5个月的怀孕，还是7个月怀孕。被他抓到了，他就是要求你强制堕胎。那时候我来听众朋友溜仔呀，也许在3个月以内这个做这个人工流产还不会太危险，已经有危险性了可是3个月以后，5个月，你看怀孕5个月，怀孕7个月，还要施行强制人工流产，偌不一样没代志，但是他不管。只要你被抓到违反这个一胎化的政策，他就是把你抓来，然后呢，给你实施这个强制的人工流产、强制堕胎。
那如果你想说啊，我好想生第二个哈，这个妈妈说，哎，我怀孕了是我心头的一块肉哈，我不忍心堕胎哈，所以就开始逃跑。你知道中国政府安怎对待这些逃跑的人吗？他们有一个连诛的处罚，连诛就是诛九族的处罚的一个计划，一个处罚的政策。好。你猫咪啦，你怀孕了对不对？然后你逃跑了，我抓不到你，我就把你的老公抓起来。你老公如果也逃跑了，甚至我抓了你老公，你还不回来，我就把你的这个妈妈也抓起来，爸爸也抓起来。哎，你说抓爸爸抓妈妈，这个感觉就是说诛九族嘛，哈。这个中国政府哦，这个金家州要求他们不是只有诛九族跟你有亲戚关系的，他们甚至会把你这个张三李四这个女生她的邻居，你说关邻居什么事啊？我的邻居生小孩也不是我可以控制的啊！你说抓爸爸妈妈还有关系，这个亲戚血缘的关系，他不是，他就一直抓，可以抓到你的邻居，好，在隔壁抓了你还不出来，我就再把你隔壁的也抓起来。曾经就有这个陈光诚他们那一个东施古村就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案例，就是她怀孕了，逃跑了，然后呢，爸爸妈妈全部都抓完，一直抓到邻居也抓了，总共这个被抓了22口人，就是把邻居有关系的住在你身边的全部都抓了22个之后，这个当事人这个中国一个女子叫做房中霞，她本来已经逃亡好几个月，都躲起来然后已经逃亡好几个月了，但是因为实在抓太多人了，她实在不忍心，因为她的关系而使得连她的邻居都受害，然后她的很多的他的爸爸还有什么哥哥的小孩全部都被抓去关，然后甚至有一些人都没有回来再也没有回来了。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连抓了22口，他受不了了，他良心过意不去，所以他即便怀孕7个月，还是回来跟他们的村长报道。跟村长报道之后，你以为想说7个月啊，这我一样不能打胎啊，不能堕胎啊。中国没有人权的，这个国家没有人权的，抓到7个月回来，照样的打催产针，过了1天小孩流产，流产完之后不放过你，因为你是这个高危险人口，所以你知道中国还做一件什么事吗？他怕你这个危险人口继续，你会不会还要下次我还要把你抓回来，你又偷偷的跑去生小孩？他前一天给你堕胎，后一天就直接帮你做结扎工作，让你这一辈子都没有机会再有怀孕的这个可能性。这个就是中国。那也不是只有这个案例因为陈光诚他发现这是一件非常严重的事情，然后非法的这个堕胎，非法的逮捕，强制的结扎，甚至还收这个学习费抓人打人关人，还办学习班学习费的这个问题实在非常的严重，所以陈光诚就很积极的，他只要听到说在他们的村落甚至他的家乡有这个需要，又有非法逮捕、非法这个堕胎的情形，他就会一起催眉呢。当中他很多开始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他就是一个人去到这个摸黑真的对他来讲整个世界都是黑，他就会摸黑到隔壁的村落去听你有什么需要，然后帮你打官司，然后甚至他就会很强硬的骂那些计划生育委员会，甚至是村长，还有一些政府官员，跟他们对骂，你们不能这样子做，你们这样做违反人权，你们这样做违反什么样子的法律在这样一个情况之下，所以这个陈光诚就是在当地是头号战犯啦大家提到他，因为人家很多那种村民农民都很乖在那里就是人家说非法逮捕他就非法逮捕，然后如果要叫你堕胎他就堕胎，都很乖的。可是陈光诚就告诉他们，你们是有人权的，你们是有法律保障的，你们应该出来为自己的人权来做仗义执言。所以他其实不只是在做这个打官司的协助对抗政府，他更重要的一件事，他其实是在那把因的触鼻桃位，把耶够凶的所有的朋友讲，你们是有人权的，请你们起来为自己的人权来仗义执言。我觉得他在做这件事情更令人感到就是佩服，而且他是依法有据的我还调了一下中华人民共和国
中共，我们都觉得中国没有人权，对不对？中国的确是没有人权，但是你知道吗？中国是有宪法保障人权，还有它的法律在保障人权的，包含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第37条的共有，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的人身自由是不受到侵犯的，任何公民非经这个人民法院的决定是不能够被随便逮捕的。我们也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更禁止非法拘禁、非法剥夺、非法限制公民人身安全、人身自由，禁止非法搜查公民的身体。第38条，中华民国宪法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公民的人格尊严不受侵犯，禁止用任何方法对公民进行侮辱、诽谤、诬告、陷害。第39条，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公民住宅不受侵犯，禁止非法搜查或者非法侵入公民的住宅。我娘伟啊！那所以他就没有。你听到家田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从第37条念到38条，念到39条，我真的要说，中华民国宪法如果不说，你还不知道原来他们有宪法，而且他们的宪法规定你是有人身自由的安全，你的住宅也不能够随便被搜索，甚至你是有人格尊严的哦。可是你从陈光诚这个例子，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他不仅是有这些宪法没有用。这些人的身体随便的一个小孩就可以被要求流掉被要求打胎，然后甚至陈光诚他被软禁长达了这个7年还是9年在这个这么长的时间里面，陈光诚他就在家里面，旁边的家子里面，甚至家的墙的外面就有一群人。这一群人就是在做随时的监控他，不能够甚至不能他太太不能够出去买菜。要买菜还要这个有人去跟监，然后呢你如果要去这个东狮古村去探访陈光诚，你都不要踏进陈光诚他家，你就只要在他踏进这个村落之前，就会有一群这个很像便衣的公安。就打扮着这个就没有穿制服，就把你堵住了，不让你进去。然后如果你你强行要进去，他就马上甚至会对你暴力相向。很多的案例都是这样，因为陈光诚透过网络把一些中国违反人权的事情在网络上曝光，好多人想要去这个东狮古村他被软禁的地方去拜访他，但是都不得其门而入，甚至被这个非法的逮捕、非法的拘禁。一定是卖好你跨点陈光诚，他很怕陈光诚在处理的这些这个事情都一一败露。危害到了中国在国际之间对于人权的一个这个成绩所以呢，陈光诚的案例你可以看到，他们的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宪法形同虚设，有宪法没有用啦。有宪法告诉你说有人权，有宪法告诉你不可以随便非法拘禁、逮捕、审判，甚至不可以非法侵入人民的住宅，这些都形同虚设，完全没有用。所以陈光诚在这个被困了7年之后呢，终于有一天他就翻墙逃出跟他老婆之间就是打好这个 pass， 趁隙逃出，然后最后逃到了美国，在纽约美国纽约大学受到他们的保护也在那边做一个访问的学人的一个计划，然后最近这几天来到台湾。其实我有意见的是我说这么多陈光诚的一个背景的介绍，我其实最重要说的是陈光诚 Kinali 他去拜访了这个苏贞昌，民进党的苏贞昌主席。他在苏贞昌主席拜访的过程当中，有记者给轰猛点他就提到说，其实他是非常的认为台独的这个独已经不合潮流已经过去了。台湾在追求独立这个东西已经过去了他甚至比较期待的是这个一国两制这个部分他认为可以一国两制。但是后来这个民进党的发言人跟这个政策会的执行长吴钊燮其实都有出来说，可能他的一国两制跟我们认知到的一国两制其实是不一样的一个内容啦，定义不同啦。也想为陈光诚想为一国两制跟咱想为一国两制是不同一国两制。无论如何我们从家庭刚刚跟大家分享的这个陈光诚，我还只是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只能够分享在计划生育、非法堕胎的这个部分。这个事情不是发生在50年前，不是发生在30年前，它是发生在
中国的2005年，一直到现在2013年，他都一直不断的这个有因为计划生育一胎化的政策，而有非法的逮捕跟非法的这个堕胎，甚至强迫你必须要非法的给你结扎。所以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我要说的是说，我没有办法想象家庭哦，我把产物的这个民主的运动、政治的运动，而且葫芦的运动，我实在没有办法想象，在现在的台湾能够容许，在我想要生小孩的一个情况之下，却政府告诉我有一胎化政策，你不准生第二胎，甚至如果我不小心怀孕了，生了第二胎，我不管是3个月还是7个月，甚至10个月。你怀孕这个生小孩前夕，他照样把你抓到，然后就是要给你非法堕胎跟结扎。条件比如你可以想象这个事情发生在台湾吗？我觉得如果陈光诚他今天在提的是说台湾要跟中国有可能变成是同一个国家，那我真的要说，站在人权、站在民主跟自由，人权、民主、自由是陈光诚他非常信赖的基本的价值。他认为一个国家他为什么要对抗中国，就是因为中国违反了他心目当中应该要有的对民主跟自由，甚至对人权的一个维护。那如果这是陈光诚所信仰的最高的这个基本的核心的价值，那我真的要说，我们的价值跟陈光诚的价值是一样的。而且在台湾，因为所有让台湾人积极努力的情况之下，让我们台湾已经有很积极的达到了我们的人权有现在的一个进步。我们都说我们是人权立国哈，我们也都说我们在民主自由这个部分是亚洲的灯塔。可是，在这样子的一个情况之下，陈光诚，如果你信奉人权、自由、民主，我真的要讲，依照我们台湾的标准，我们没有办法想象台湾跟中国变成一个国家，然后我们变成跟中国一样，有这么多的非法逮捕拘禁，对人身自由的戕害哈，这是我的一个初步的一个想法。所以我在这边也想说，陈光诚造成了一个旋风，咱说无咱台湾人，我们要透过陈光诚，我们要看到的是说，像陈光诚这样子的一个，我们现在在台湾这一块这么自由民主的土地上，我们完全没有办法想象的事情，竟然是陈光诚他在努力的事情。而因为他的努力，他今天没有办法回到他自己的出生地去，必须要在外国流浪。到现在，他如果回去了，他要被非法逮捕跟拘禁，甚至有可能都会丧失生命。但是台湾，我们有办法想象这样子的事情吗？没有。那我们也希望我们更加要为我们今仔日咱好不容易这个争取到的，我们牺牲流血流汗这个好不容易把我们争取到的这一个自由跟民主，我们要好好的守护住。可是另外一方面，我也要反驳陈光诚，你错了，我们台湾绝对跟中国不一样，我们不希望跟中国变成同一个国家。我们接下来进一段广告，我们第二段时间要连线的是一个在地的一个公民运动，也是在板桥这边现在正在发生，今天正在发生的一个板桥江翠护树的运动。我们进一段广告，我们继续回来。来，所有听众朋友，大家安安大家好，正在回家的路上吗？我想说，在这个回家的路上，可以跟蓝所有听众朋友在我们绿色和平空中再相会聊一聊这几天发生的事情，真的是非常的开心。今天赛车旅游经的正班主持人林玉慧小芳，因为去做孝女陪妈妈去办事情，没有办法来到现场。今天是代班主持人许家田，家田你家给大家稍微调就没有千安猛喝啊，今天有一点感冒所以如果鼻音因为鼻子塞住所以有一些音如果发不出来，口齿比较不清暂停我们的所有的朋友再来这个多见谅。其实我们除了刚刚第一段时间给大家报告是我们最近比较在国会的时候咱李花仪这部分正在积极在处理的几个大案子，这是咱这两天要密切关心的因为这个都跟我们未来也有关系，尤其是核四公投的主文跟国教12年，这都很重要。可是其实我们在关心大的事情的时候，我们更要在
就关心的是，我们要这个关注的是我们在地的公民运动哈。家庭几家哈，给大家报告几个消息，就是在新北市板桥区有一个江翠国中哈，在2006年的时候哈，由国民党啊几个议员哈共同提案了，要把这个江翠国中有一片非常漂亮、非常漂亮，这个在校园里面大家就叫做维也纳森林哦，这个绿树苍苍哈，做穗老树哈，在那边的一块这个维也那森林的这块地方哈，这个几个议员我就提一个案子，说要把它树都砍掉，都移到别的地方去，要让这个维也纳森林消失在江翠国中，然后做什么用？要改建成泳池跟地下停车场。从那个时候就陆陆续续有一些江翠国中的退休老师，他们非常爱这个学校，非常爱这个维也纳森林，他们就投入到这个江翠护树的这个行动。从2006年开始，一直到现在已经2013年了，impossible 推哦哈。然后甚至到这几天又有最新的一个发展了啊，所以嘉田现在塞车绿油精就要跟我们在现场，人就在这个板桥江翠国中这个护树现场的这几位老师，江翠国中的退休老师来连线，请他们跟我们说明哈最新的状况是什么，还有为什么老师呢？老师这个最听政府的话了，怎么会愿意投身到这样子跟政府做积极对抗的这样子的一个公民行动？那我们现在已经连线了，请问我们的这个江翠国中护树行动的老师黄老师，你在现场吗？有在现场。黄淑美老师吗？对，黄老师，我们现在已经跟我们这个塞车绿油精绿色和平这边的所有的听众朋友都已经连线了。你现在正在这个江翠国中的现场是吧？对。你赶快说明一下吼，就是说你为什么现在会在那里接受我们的 call out， 没有办法来到现场？是现在今天有什么最新的这个江翠护树的一个最新发展啊？因为要移出去的26棵在星期一之前，在星期一晚上10点多已经移出最后的第25棵。第26棵就是印度橡胶树。印度橡胶树本来是要移到外面去，后来不知道什么原因就变成要校内移植。今天早上我们得知他要把印度橡胶树要移植，所以我们很紧张，怕它断根断得不好，所以呢我们就赶快冲到现场来。所以你从今天一早你就跟这个护树行动护树大队的这样子的一个伙伴们都叠压来保护这个最后的第26棵最后一棵树，对不对？对，因为我们要搜证啊，因为3月26号他们砍的8棵树有1死7重伤。哇，1死7重伤。后来他们又把剩下来的26棵要继续的修剪。那因为我们质疑他就说我们没有在现场监督的话他们就会像3月26号那样把那8棵树弄得这样1死7重伤。哇！如果在移植的话会死掉啊。对，你说到其实每天就是盯着，都轮班的啦甚至我知道前几天你们有3位，对，有3位退休老师还直接爬到树上要护树弄不被你下来甚至跟那个什么这个要迁移的这个工人都造成很严重的一个肢体的这个冲突。那个黄老师，我想先跟你请教那做贼，因为我们每天都在关心很多的事情那我觉得这件事很重要，但是媒体报的比较少，你可不可以先跟咱的听众朋友来讲一下也背景就是说你这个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为什么江翠护树会变成是一个行动，然后你们又会投身到这样子的一个护树行动里面呢？因为我们从95年有3位议员在议会里面提出来，那时候政府只有拨200万给江翠国中去评估看看，说要新建游泳池，但是其中有某一个议员，本来他们3个议员是提出说在学校的运动场下面新建地下停车场。后来这其中3个议员里面的其中一个就去找我们校长，叫做那时候的校长是张兆志校长。那张兆志校长呢，他很喜欢在学校里面建一个游泳池。可是教育局钱又不够，又没有钱。所以呢，这个议员呢就去交通局，就从停管基金就募来了，就找来了有一笔钱，那就
要把地下停车场跟游泳池共构。哦，呵呵呵，来就共构。好，那这些要建设地方，当然我们不反对。是啊，是。但是我们的一直在反对的意思是说，你可以选在操场，哦，那我不。是，哼，哼。哎呦，是哈，所以因为外界真正有淡薄仔误会，就是说，因为地区的居民哈，我其他就是说，他们都对于新建一个地下停车场乐观其成啊。其实你们也不反对啊，对不对？对啊，就嘿，对。哦，对啊，说啊，对啊，学生都很好，就是说，又可以维持酵素哦，你长好，然后都是老树，然后这个有一个生态的教育，这等于是活字典的卡迪亚哦，我们就不用从树上去看印度像，我们直接就可以带，就是什么印度。那所以其实学校这个成员里面很多都是退休，你们会愿意站出来的原因就是说，很希望保留这个维也纳森林，嘿，哼。